咱来三甲祈祷。所以上帝，阮感谢你，阮过去几礼拜中间，阮三甲小祈祷这个课题。今仔日，阮要三甲来看阮的主的祈祷。这个祈祷，阮真熟。阮恳求你的圣神，通过阮今仔日的分享，搁一摆对阮讲话，互阮会学阮的主。祈祷奉耶稣名，阿门。2010哦，我对台湾甲一阵牧师，台湾的牧师去圣地啦，去圣地啦，去耶路撒冷圣地，阮就讲咱去圣地啦，阮去去圣地，我去差不多10日久，看足济物件，看到尾啊，我伫倒看到啥我拢袂记呢，斗袂起来，啊有翕一寡相。即摆摕起来看无，迄个是啥我嘛看无。总是一个所在，印象足深诶，克西马尼。因为耶稣的祈祷，迄个所在我印象足深。迄个所在，我为着即个感动，我去Google摕迄个上即摆上出来看，甲我以前看拢共款。迄为一个铁诶吼，四四角角，伫市中心，拢一寡足济，迄个园内底足济橄榄树。迄橄榄树拢足大棵个，咱遮的迄落 cherry 吼，cherry 的树啊，本只，迄逐丛拢安尼，足济迄落橄榄树伫内底。老实讲，迄橄榄树毋是耶稣伫看到遐橄榄树，迄无可能啊久。学者甚至讲，迄地吼，到底是真正的克西马尼嘛，无人知。啊，事实是安尼啦，阮人拖咧行。讲耶稣的墓啊，两位你知影无？两位呢？啊，两个拢讲因才真正的。咱去啊！这去圣地实在是真趣味啦，去遐看看的吼。啊，老实讲吼，我安尼去一遍就好，我袂阁去啊。真正无除了讲你去遐住较久，啊，有哪请一朋友，安尼无吼，安尼看，真正看。咱过去几礼拜拢伫讲祈祷的课题，我今仔日上尾摆感觉我想要用耶稣的祈祷。这个祈祷咱大家拢真熟。我今仔日的题目克西马尼，我有创一个，迄个叫做啥？迄叫做句号还是什么？我不晓讲。反正我认为。我是今仔日毋是要讲克西马尼的代志，我要讲耶稣的心情啦。耶稣伫克西马尼的心情，伊安尼祈祷，伊的心情啥？搁一项吼，克西马尼吼，毋是干那伫以色列尔，全世界逐位拢有，咱逐个拢捌去，加减拢捌去。什么叫做克西马尼？我用真简单啊，克西马尼是吼，你无爱去的所在，因为你知影遐有烦恼，有惊吓，啊有可能有死亡。迄个所在，咱无人爱去。总是你无去袂使，迄个叫克西马尼啦。咱要用。即个来较看，用即个我讲的即个叫啥物？咱来三个看耶稣的祈祷。我吼读即个圣经的，咱今仔日读的圣经吼，马太即个圣经。老实讲，我读了吼，我真详细读，有真济我以前捌想到的代志，有真济对我是真好的教示。所以我今日要甲咱分享，耶稣，咱今日读这个圣经是耶稣食晚餐了，甲伊受了即中间，啊，伊去克西马尼是要祈祷。约翰讲，伊常常去遐祈祷，所以犹太知影迄个所在。耶稣人要写人，伊迄暗嘛莫去遐祈祷就无代志啊咧。
咱毋捌安尼想哦，你敢捌安尼？迄阿妈伊若卖叫犹太知影你说的，约翰讲的，你去读约翰福音，约翰讲的，耶稣去遐祈祷，伊叫其他学生伫遐休，伊带三个，伊上个信仰的，甲伊上晚迄三个，彼得、雅各、约翰三个，伊叫因伫遐坐。迄个前啊，耶稣甲伊讲，我的心忧闷到忧伤到要死。耶稣毋是即个时阵在忧伤到要死。你若去看约翰福音章第12章27节到29节，迄时吼，即个耶稣受掠是拜死的。约翰12章。迄是耶稣入耶路撒冷的圣城了，所以咱都算做等是礼拜日。今仔日咱读的圣经是拜四，耶稣礼拜日讲这个话，这个话是伊吼，伊讲一句真出名的话，咱拢会记得。伊讲一粒麦仔若无落伫地里来死，一粒来点，落伫地里来就要结实真。伊讲这个话了吼，伊我头前听对27节开始，伊讲吼，即阵。我的心乱糟糟，我要讲什么？点要讲爸啊，救我脱出这个时刻，毋是我是为着这个时刻才来。爸啊，愿你荣耀你的名。耶稣忧伤毋是迄暗的代志。礼拜日耶路撒冷圣城的事，伊就讲这个话啊。迄个前啊，伊几人摆甲学生讲。伊要互对是伫个，大家听敢若听，到遮真正拄着啊，真正拄着。我会记得我拄仔来美国的时候，迄阵啊有一个音乐剧，足出名，叫做《Jesus Christ Superstar》，你捌听着？迄 rock 哦，我真罕去看 rock 迄个，我去看。内底有一个我印象足深的是，耶稣伫克西马尼的祈祷。无像圣经写的安尼遮尔文啦。伊伫遐是甲上帝行 ，I don't want to die。伊甲上帝讲 ，I don't want to die。真正是安尼，33岁呢，啥人要死？伊佫明明知影会安怎死？伊迄个时阵还未经验着经10个啊。伊伫遐住30-40年啊，伊一定捌看着电视剧。无伊嘛捌听人讲，伊会惊呢，伊会惊。我拄仔讲，克西马尼时，你无想要行去，总是你无退路。耶稣真正是安尼。我今仔日我在想即个代志吼，我毋知影恁拄着啥物代志，恁拢我。真好甲恁问啦，总是我吼4-5年前破病的吼，我感觉我的心情甲耶稣足像的呢。我毋是在提我甲耶稣，我知影我无资格，毋过我在讲心情的问题。我要甲恁享受一个吼，我恁中间有人我4-5年前，互医生断定讲我有4粒脑瘤，经过化疗，我即马呢，我嘛惊讲我若直直讲我破病代志，你讲你即马就好啊，你免讲嘛，讲甲遐大声。咱毋是安尼讲的，我要甲恁分享我迄个时阵的心情。我伫准备迄个工作的时阵，我甲小丽咧，讲我的顺利，我咧甲伊讲。伊较问一句讲，你伫迄个时阵你安怎祈祷啊？我真正袂记的呢，我真正袂记的，我袂记安怎祈祷。伊讲你敢有祈祷上帝互你好？敢若无呢？我知影即世是足严重的代志。我以前的会友着这哦，着即款病，我知影迄个结果大概拢安怎啦。我有祈祷，互我有勇气。去面对，会安怎？就拄着只讲。
我逐摆要去化疗，拢敢若你去克西玛尼，敢知影？真歹去，因为我知影去爱创啥，注定伫60点钟倒伫遐，迄个中间哦，出离开病床就爱压医院的行。我知影，我无爱去，总是我知影我无去袂使。真正我即摆是伫讲迄个心情，咱连安尼看耶稣基督，耶稣迄个克西玛尼基督，咱大家拢真熟，无你要真详细甲分析看卖，真详细甲分析看卖。头一个，伊讲伊毋是去到克西玛尼，叫学生遐坐，伊趴伫涂骹，伊祈祷我的爸啊，伊对上帝祈祷，拄着迄个爱去伊不爱去的所在。毋过无去的、无去袂使的所在，但是先祈祷上帝。因为我嘛祈祷，我嘛祈祷，啊，我毋是要用头去顶上去，我敢若去脱了啦，迄程度上无共款。对耶稣祈祷上帝是自然的代志。我做牧师吼，还是甲你讲无遐自然啦，我坦白甲你讲。拄着代志会祈祷啦，有影啦。我要甲你讲，我一个老鬼代志吼，这足侪年前的代志，我叫出来过去。我阵仔拄做牧师，迄阵仔阁少年，人叫我去做 camp director， 热天，了有一个长老教会的 camp， 叫我去创。因吼看这个少年的吼，叫迄个初中的学生，就junior high个，拢13、14岁，我迄个热天吼30几个、40个。迄偌歹管的咧，迄阵吼，迄是偌歹管的。啊，咱吼，伫干那来，甲迄囡仔佫袂使大声吼，咱拢爱好食的。我是足玩，我甲几若一了，我甲伊开玩笑，我讲，咱来耍一个游戏，恁行入去树林内底，3日后我若找无你，恁赢，咱来耍。因为，偏偏啊吼一个吼，我伫迄时阵滑倒的款。骹断去啦！啊，我上惊迄啦，骹断去，当然我就敲电话互因爸母，啊，就尽量伊疼，直哀。遐个足调皮的，遐朋友，遐 camper 咯，逐个看拢感觉足，逐个点拢遮。啊，我尽量甲伊安慰，啊，阮咧等你无遮，有一个查某囡仔来我的边仔讲。Reverend Chan, shouldn't we pray for him? 我做事呢，我敢若想讲，我尽量做，我袂伊的祈祷。这项代志，我到即马过去，真正要过。我顶日本来礼拜前拢讲，耶稣叫咱祈祷，都爱挑工做，有迄个习惯。入去房间，关门，甲上帝讲话。咱毋捌读到耶稣入去房间祈祷，伊拢去山顶祈祷。我伫想讲，伊可能是吼，伊就讲，互伊有堪白鸟有时，啊，我无看头逐个所在。我想伊要找一间房间祈祷，敢若有无会款，所以伊拢去山顶祈祷。耶稣不是祈祷，对伊来讲是真自然的。第二项，过落去是第三项拢在，伊甲上帝讲，若会当，求你互我免定这个话，若会当，伊无爱呢，我拄仔读约翰12章，几来日前伊讲甲足大声，我是为着这个时阵来，伊自己嘛知影，总是伊直接甲上帝讲，若会当。拜托的，我卖你袂使的，你会听出来，伊无爱，伊惊呢。入去即个耶稣，甲迄入去圣殿，拢一样恰倒来迄个耶稣，甲会平静风啊应迄个耶稣，甲会医病赶鬼，甚至互死人都活迄个耶稣。
你甲比看卖。我讲有真济我以前毋捌详细的时候，写就是啦。这耶稣呢，耶稣会变人诶，你感觉安怎？我甲你讲，我感觉安怎？我讲，这是耶稣是一个人实在的表现。啊，好佳在伊会安尼，我若安尼较袂歹势，为啥呢？伊甲咱拢同款，意外，即个本来会使意外，咱若拄着艰苦、拄着困难的时，伊知影咱的东西，这是真无，这是道家的意思。耶稣知影要发生什么代志，甚至伊知影伊要安怎死。我伫病院同间哦，第一艰苦是哦，过去治疗会安怎我毋知，迄个uncertainty上大。但实在讲，我毋是讲害死哦，若甲我讲你这无医啊，会较好应付用来，伫遐会好哪袂好咧吼？迄个无确定的时候，迄是最艰苦的代志。耶稣若会使，莫互我留一个话。过去伊的祈祷，咱爱学，这有个咱爱学。伊讲，毋过毋是照我的意思，就照你的旨意实现。包括你讲，毋是照我的意思，是你的旨意去行。祈祷毋是叫上帝配合我，绝对毋是。祈祷是求上帝伫你我咱的心中实行伊的旨意。耶稣教咱做的祈祷文，伊的旨意一直伫第二亲像伫第二，咱拢安尼祈祷。咱若毋互上帝的旨意伫你我的身躯实现的时，咱祈祷即句无意思，敢毋是？总是咱常常是上帝，你来合我。你来合我，我会导合。要互上帝旨意食伫咱的心中，讲真简单，真正袂遐简单的。耶稣讲伊的旨意的时，伊还佫哪会当？也有可能性上帝讲 OK， 袂要紧，啊无即摆来，总是。伊咧讲上帝的旨意的时，上帝有可能讲维持为圆满，就是照安尼。英语有一句叫做 "This is it"， 你要记即句话咯，就是安尼啦。我的旨意是安尼，其他毋免讲。有时啊，上帝的旨意有可能甲咱的生活完全颠倒了。要接受这毋是安尼简单的。但伊祈祷的前，甲学生讲，伊的心情忧伤到的是，叫因伫遐甲伊做迄件事。伊倒转去看伊的是看伊拢咧哭。马太讲伊甲彼得讲，总是耶稣过去讲的吼，拢用恁开始，所以三个拢讲啦，毋是干那甲彼得讲尔啦，嘛是甲咱讲。恁真正袂当甲我敬虔。着敬虔祈祷，才会含无有效。你心甘愿，肉体能正。阮少年的时候，心甘愿，肉体能正，常常教我咧，常常咧讲，拢总开玩笑。你若要叫我做这项代志，我无要替你做啊！是嘞吼，我心甘愿，肉体能正，你家己去生活。心甘愿，肉体能正。毋过对即句话吼。对即句话，耶稣甲学生讲一句话，你看出来耶稣会无奈无？叫恁甲我警醒，我即个时阵上需要，恁安尼讲，伊真无奈呢。啊，我甚至感觉耶稣可能教我爱家己一个面对，这也袂可能啦。这是我的代志。
这是真无简单的道理。我认为伊是真侪人咧替我祈祷，我知影我家己嘛祈祷。就是我第一感觉啊，你讲，人安怎替你祈祷？你看了啊，我感谢上帝，我拢无头头嘛无力，遐有力头物件，我真同情伊。迄拢爱家己承担的，替你祈祷会使，毋过我袂当替你力头，我嘛袂当替你祈祷。耶稣到遮，感觉遮我袂过着，伊爱甲我，伊搁去祈祷，伊搁去第二遍的祈祷。咱普通在读，可能恁无注意到，啥物无共款。第二遍的祈祷，伊甲上帝讲：我的弟啊，这个杯若袂当免，我一定着啉，愿你的旨意。你有看迄个无同款的所在？头一摆是讲，若会使，莫我啉。第二遍，真短的时间，伊觉悟，伊爱啉这个杯。伊讲这个杯，若袂当免，我一定着啉。我袂啉。这耶稣。祈祷真要紧的转变东西。迄个伊第二遍祈祷了，伊搁等伊学生啊，看到伊搁咧讲，伊拢无讲啥，即摆伊拢无讲啥，毋免搁讲啊。第三遍去祈祷的时，马太讲伊去，嘛是讲上款的话，嘛是讲上款倒一个。是讲，若会使，莫我啉；也是若一定爱啉，我会啉。你想倒一个？我想是后壁个，我想是后壁个。我讲白听，我就真侪人替我祈祷。啊，上帝互我好起来，像即马安尼，感谢上帝。啊，真侪人甲我讲上帝真疼，我知影上帝真疼我。啊，是安怎上帝较疼我嘛毋知啦。总是吼，治疗病痛迄个过程，当中我都家己爱承担。总是我会记得我拄好的时，我捌伫遮讲到，我捌甲你讲，有一日。有一日，恁会听着讲叫无舒服的，你要死啊！恁绝对毋通讲争辩上帝有听，也即边无啊啦。因为克西玛尼吼，咱有一日拢一定拢会去，大家拢会去。啊，咱拢甲上帝讲，若会使，莫互我啉这个杯，互我叫计我几年。甲耶稣相反，上帝讲一讲咯，因为咱上好必办心的，这是咱大家拢会拄着。我毋是咧甲恁喊，咱大家拢知影，咱大家拢知影。我吼为着这个感动吼，我读真侪物件，啊就无意中去读到一个吼。克西玛尼，克西玛尼的意思是啥？我有做一个 PowerPoint 吼。克西玛尼吼，希伯来文吼 ，Gethsemane， 迄个意思吼，我拄仔有讲，克西玛尼内底足侪迄个草橄榄树吼。克西玛尼即个意思就是伫煎橄榄油的所在。迄个时阵，耶稣的时代可能。迄个所在有一间工厂伫遐咧煎橄榄油，因为迄个所在中东橄榄树足侪啦。因伫迄个所在有咧一间咧煎橄榄油的所在，所以因迄个时代人捌迄个所在，拢是讲迄个所在是
克西玛尼，都是钱橄榄油的所在。为着安尼吼，我去Google去找，恁若转去恁有趣味，你去甲看橄榄油制作的过程，有 YouTube， 有 YouTube。我大概讲一个，我毋免讲甲真说明，我主要是要讲甲咱的信仰有关的。敢若迄个做敢若收起来了，爱洗，洗互清气。啊了后吼，爱有哪个讲嘴，有诶拢讲较嘴，啊，佫用机器来教到吼，即个时阵无法度分，教到怎像，敢若变皮酱敢若飞机上诶，迄内底有油，有水分，有果子肉，有果子皮，啊，佫有果子诶炒橄榄籽。做橄榄籽足甜诶，咱拢知影，咱食做橄榄籽足甜，迄油拢是做橄榄籽内底，所以吼，因创了将迄个果酱摕来，用哪去捡迄个油起来。我袂咧直接说明，恁若转去Google趣味啦，台湾即摆有一个人对意大利去法国去买一只100万去台湾去做橄榄油，我毋知影台湾敢有哪样做橄榄油。这是伫趣味诶代志。我要讲的是，克西玛尼是啥物所在？克西玛尼是一个自由诶所在。耶稣去遐毋知呢，耶稣去遐毋知呢，要摕迄个油出来，敢若爱拍出。咱咧像替我拍花招花生，耶稣诶身躯里底。摕迄个油出来，油要创啥？伊圣经内底，大笔要做王，抹油，你著记，先滴抹油，啊油，敢若油食，咧用咱即摆Costco拢有当买，会当去食。佫一个雅各书第5章第14节，雅各讲，恁若有人看见。就请丢落来祈祷，甲恁抹油，油有医治的功能，油甲祈祷有医治的功能。因为买得到即个油，爱经过迄个生的程序。克西玛尼，真艰苦的所在。我毋茫咱。若会使拢免去上好啦。总是我吼，伫病院的时候，老实讲，我甲我讲，我着即个病遐尼重啊，我着爱去化疗，做8摆化疗。我逐摆去，我甲因讲，咱像要去克西玛尼，我去了无几摆，遐护士知影我是护士，有一个护士吼。世界去甲遐病人讲，咱有一个牧师伫遮，几若摆，因来叫我去替伊祈祷。我甲你讲，我拄仔讲我要去的是真有难法。毋过跟人叫我去替伊祈祷的时候，老实甲你讲，我的看法是，我今日去垫底呢，我嘛咧垫呢。因为祈祷吼，因头我嘛头，因嘛咧治，我嘛咧治。因为我拄仔甲你讲，我分析耶稣的迄个祈祷，耶稣啊，咱拢同款呢。咱咧老无使，伊嘛咧老无使。顶礼拜我有讲一个天主教的神父做鲁云吼，很鲁云吼，伊写一本册，叫做《问灵气的》，伊是咧讲耶稣。伊讲耶稣因为受伤，
才会晓甲咱理解。你受伤过啦，才知影受伤过，受伤人痛苦。刀才会做体，一只。我也去连去带人去。我本拄甲你讲因卡我嘛头，我有时伊都袂爽，我就知影安做。做是我实在甲你讲，我足感谢上帝，互我伫迄款精明的下面，还阁会当做目标的工作。这是真无简单的代志。我们的天啊，你可能有一些压力。你可能有着伤，总是不望上帝用迄，你亲像耶稣，伊的死，伊的过啊，互咱用。咱拢有咱的迄些嘛，咱拢有迄个所在，咱。无要想要行去头前，遐后壁有落问题。咱毋通袂记，甲咱做伙行的主，伊嘛去结成咱离过。伊要离开的时，伊家己也想讲：伫世间恁苦难，伫世间恁拢有结成咱离，毋过要用到我已经看下世间，咱来是咱知道。特别上帝感谢你，通过阮的主结成咱的祈祷，阮每一摆亲像你的意思。阮知伫这个世间有真济苦难，有真济结成咱。所以阮为着遐个毋捌你的人，因伫结成咱的中间，因毋知影你的救赎，主讲求你怜悯，阮捌你。根据你互阮会亲像阮的主，欢喜，互你的旨意降伫阮的心中，祈祷。